很多人一碰到花粉、灰尘、换季或者空气里一点点刺激物，就开始咳得像停不下来一样。这种情况大多就是过敏性咳嗽。从科学角度来说，过敏咳是因为过敏源进入呼吸道，让气管黏膜变得非常敏感。一旦接触到刺激，气道就像触发警报一样，通过咳嗽来保护自己。有时还会出现透明，像果冻一样的痰，那是黏膜分泌增加造成的。从传统文化角度解释，这种咳嗽通常被认为是身体内部调节失衡，体质偏弱、睡眠不足、压力大、长期上火或饮食不当，都容易让喉咙和气管处于敏感状态。一旦外界稍微有一点刺激，身体就会以咳嗽来反应。